大家早上好，我是大海。看看前面，这人是我朋友。你干啥去？买馒头去。啊，买馒头去了，就去。我现在在这个位置呢，也算是我家这块的主要公路了。你看，现在都没人。人少点哈，也不能说是一个人没有，就是非常少。然后让大家看看我们当地人现在穿什么衣服啊？你看看，穿的老厚了，外套、毛衣、毛裤全穿上了。让大家看看这个居民区现在是变成什么样了。我家乡这个地方吧，是中国最北，这块呢，也是中国最冷的地方，离那个中国最冷的那个冷极村呢，就100多公里，离黑龙江漠河呢，就200公里。所以说这个地方是中国最北，也是最冷的地方。让大家看看我家乡这个地方这个现状啊，看这个现状是啥样的。现在是几点呢？现在是上午10点半。上午10点多钟的时候呢，基本上这胡同里都没啥人了。为啥说这个胡同里没啥人呢？所有的人呢都搬走了。你看，这家是有人的，这家是没人。现在我家乡这个地方呢是10户人家，10户人家得6户空吧，现在是这么个情况。然后让大家看看，看看啊，这家也没人。有很多朋友问，他说大海，你咋知道这家没人呢？你看门口这个草就能看出来，这家没人啊，这家也没人，门口全是草。这家也没人，这家门在前面开，后门全封死了。他家也没人，这家也没人，看门口这草，哈，这个也没人。有很多朋友说，他说这个，他们都去哪儿了呢？他们呢都，一般都去两个地方，一般都去都有三种原因。这个三种原因是哪三种呢？其中有一种吧。也是最多的，就是我家乡这个地方，这孩子不上完学了吗？然后那个儿女在外地大学毕业以后参加完工作了，然后在外地买个房子，就把父母给接过去了，这是一个原因。还有个原因呢，他们都上海南去打工去了，这是第二个原因。第三个原因呢，就是我家乡这个地方吧，他们都搬县城去住去了，县城买一个楼房，县城的楼房也便宜，一般也就是10万块钱一里。买完了冬天就搬那儿去了，完了然后夏天呢有的就回来，回来给家不有菜园子吗，都是带小院的，然后就种种菜了，完了到冬天下雪的时候，然后他们就赶紧走。还有很多是这种原因的。这家有人啊，那家也有人。我家这块这种带小院的房子呢，一般就10000多块钱左右那一套。楼房呢一般就5-6万块钱左右那一套。有很多朋友说为什么就是楼房他买的少呢？我跟大家说一声哈，一般有很多南方的朋友到我家乡这来买房子呢，主要是一是为了避避暑，完了这家也没人，看门口全是草啊，完了二呢就为了采点山货，等到下雪的时候呢，然后他再搬回去采山货吧，院里呢那有地方晾，这边房子都是有产权，都是带院的。最主要一个原因呢，你要是买个楼房，但是冬天你也交取暖费，因为这面这个楼房嘛跟南方那个楼房不一样，南方那个楼房你要是不想取暖了，你可以把那个管道给它关死，你就不用交取暖费了。但是我家乡这个地方是中国最冷，冬天能达到-52度左右啊，所以说这面的所有的管道呢全是连在一起的，就是你住不住，你这个取暖费你得交着，你这一直交到这个楼报废那一天。所以说这面就是房子一旦要买完了，这个取暖费你就交吧，交到啥时候楼倒了啥时候那个就拉倒了，它是断不开的。你看看这胡同里都有人吗？没人，你看一个人没有。山上那个树都黄了。我家这个地区呢属于大兴安岭，你看那个山上有老多野生植物了，
像什么黄芪呀、蓝莓呀、松子儿啊，哈，还有中药材呀，都有很多。所以说我卖的东西呢，都是我家乡山上的东西。这个地方种地吧，只能长一茬。你看现在，这个地都已经秋收了，你看看，就只能长一回。种的大白菜，这是葱，这是豆角，你看，只能就长这一回。所以说这块吧，不长粮食，只是长点简单的东西。大白菜，一般老百姓家种大白菜呢，都是为了腌酸菜。看吧啊，我走到这个位置，这位置属于是一个十字路口。你看看，这面没人，这面也没人，这面就一条狗，你看剩下也没人。完了这面呢，这面有一个人。看看吧哈，没人。我家乡这块现在穿衣服都穿的是长袖，看我穿啥呢？你看穿这个鞋，这个衣服呢里面都是带毛的，完了底下呢穿的有毛裤哈。要是不穿毛裤的话冷，这要是得风湿就完了哈。我家乡这个地方吧，你要想看这个有多少家就在这住，怎么个看法呢？就是每天上冻的，就是每天下雪的时候，下完雪，这一趟房是五户，老百姓家不得烧火吗？他哪家烟囱他不冒烟，就说明这个人他家已经搬走了，就不在这住了，看烟囱。等到冬天时候我给大家拍啊。现在再来到这个啊，看看这边还有人吗？啊，这边也没有人。这面还有一个，实际就像我家这个地方，现在是10点钟，达到12点的时候，基本上这胡同里一个人也看不见了。要是脱光了，把衣服脱光了，就在这个路上走，我估计走10分钟吧，应该是一个人没有。中午十二点是彻底一个人没有了，因为都回家了。再看看这个胡同啊。看这个了吗？这是有人家收房子，收拾房子呢。看，再看这面，也没人。我现在到我妈家了，我在我家门口呢贴个条，他们有那个卖野生黄花菜的跟野生羊肚菌的，然后就给我送上来了，然后我就在家开始收了。有些时候呢开车出去，这不是我那面包车吗？我那车上有个喇叭，然后挨个胡同走，然后也能收点货。这就是我家院儿，现在园子里所有的菜呢已经全部都拔光了啊，全部都没有了。我开始把昨天晚上大家在我后台下单的野生木耳给邮走。这个木耳呢都是纯野生木耳啊，都是今年的新木耳，都是纯野生木耳。我妈又过了有好几过了有两面筛子，把那扎的沫子全过滤出去了，然后把好的大家给邮走啊。看这个木耳，有很多朋友问我，他说大海，这个野生木耳怎么吃呢？把这木耳啊给它抓一把出来，然后呢用水给它泡泡，你要是炒着吃跟涮火锅的话直接下锅就行了，要是凉拌的话呢必须打个水焯啊，打个水焯直接再凉拌就可以了。看这木耳多好哈，一点碎的没有。大家要是有想要这个野生木耳的，就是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然后下单就行了。要是找不着链接呢，就是点击主页，然后在主页里面点击店铺，在店铺里面再找野生木耳。下完单以后呢每天都发货啊，完了或者是点击小黄车。行，我开始把昨天晚上大家在我后台下单的野生木耳给包出来。